Hello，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！不是有兄弟姐妹们叫我出一个三星迷信的教程吗？今天给大家安排三星迷信的教程，开始做哦。先把入目看节备用。姐，我4个看4个不好，你是吗？妹，你喜欢吃菌脏还是喜欢吃豆油？两样都喜欢吃。我比较喜欢吃炸菌子。我喜欢吃豆油，豆油是我最爱。哥，你看我好快，我都摆完了。你把我。妈妈，都是跟我们一起说的哦。谢笑了。不出来。你们菜要洗好了不得？我入目都快看好了。妈，看起都养了回了。菜洗已经准备好了，准备煮汤。加油！哦，好小了哈。那它洗了。小朋友帮忙。洗净。好多长个了，你们看它安不安逸？再帮你摆菜。好了。好吃了点吗？弄错了，三家问剧情了。我们这些弄汤呢，肯定好吃的。你出来了，对上给。回你了，不要回了你的。妈妈你好。我要你跟我
约。这个吧，小一点给我。大爷给我要点。好的。来，聪聪，鱼香，没吃。这刚刚一会儿的谁？好嘞。有点香。